首先不要想着去用药去调整什么，首先应该去考量自己的生活方式、生活习惯是不是有问题啊。在这个基础上，如果说调整了还不行，那可能确实就是疾病本身的问题，那也许需要用药，不代表你一定需要用药，也得看症状。像刚刚咱们连麦这个老朋友也是，对吧？虽然咳嗽是呼吸科的一个很常见的症状，不代表你一定需要去使用镇咳的药啊，不管是止咳还是镇咳，不一定需要。关注我，带您学习更多呼吸健康知识。